大家好，我是萝卜。最近回老家了几天，回来一称胖了6、7斤，吃完不锻炼就是这种后果。今天我们来做顿减肥餐，弄点素的吃吃。来蒸几个茄子，几个皮蛋。今天还是来做我的拿手菜——线椒拌茄子。线椒给它干煸一下。 炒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皮蛋切小一点，茄子放凉了撕一下，给它撕成条。 辅料放进去，来点辣椒面、花椒面、生抽、香醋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。哇，这一碗感觉减肥有点困难。 素是素了点，但是配米饭那是嗷嗷香啊！吃着巨开胃。 皮蛋蒸过之后是有点硬硬的那种，没有流心。最近回去吃的比较清淡，一下子还有点不适应，看这汗流的，这一下相当于放了个大招。哇，这辣椒经常吃没事，
隔几天不吃，真的会有点辣，我都有点顶不住了。